大家好，又收到网友寄修的一块空调外机变频板，这个板的故障是报 L3， 这个故障好像是过流保护。接下来我们用检测仪接上去测试一下，确实报了 L3 故障，电流线频，就是说机器检测到电流比较大，但实际现在是空载状态，说明电流检测电路有问题。接着再用测试接口读取一下它的详细信息。可以看到检测的空载电流就有10几安，而且这个电流一直在不停的跳变。遇到这种故障，我们主要查一下这边这个元件周围的电路。这个黑色四方形的配件就是电流互感器，用来检测整机电流。报 L3 故障一般是这个互感器周围的这些元件损坏，还有这边到 CPU 之间的线路腐蚀开路，以及线路中间串联的这个电阻损坏，就是这些问题啊。这个电阻位号是 R43， 阻值是2000欧姆。我们可以直接测量这个电阻的两端，正常这个电压应该是接近0伏。如果有电压，就会保护报 L3 或者是 P8 故障。我们可以分别测一下这个电阻两端的电压，如果都有电压的话，那么就是电流互感器周围的元件坏了，或者这个电阻到前面电路中间的铜箔断了。如果一端有电压，一端没电压，那就是这个电阻自身问题。接下来我们测一下这个电阻，先测这一端有电压，再测一下电阻的另外一端，另外一端没有电压，那就说明是这个电阻坏了。我们可以用电阻档再测一下这个电阻，档位调到了2兆欧姆，测一下这个电阻两端，没有任何反应，说明这个电阻已经开路了。接下来我们把这个2000欧姆的电阻更换掉试一下。现在把新的电阻已经更换上去了，用腕表再测一下这个电阻，就可以测出阻值了 1.99千欧姆。再次接上检测仪查看一下参数，现在电流就正常了，之前是10几安的电流，而且也不会再报 L3 故障代码了。压缩机也可以正常运行了，这个板就修好了。我们再测一下这个电阻正常的电压，测量就是没有电压的